脸上突然出现这3道横纹，你的心脏正在向你发出警报。大家好，我是赵宇浩教授。心脏出现问题在脸上最准确的反应点就是鼻根处，叫心脏色部。如果出现颜色上的变化，或者是有相应的一些皱褶，都可能会提示有不同程度的心脏疾病。心脏色部这个地方呢，一般会出现3道皱褶，一道会在这个地方的上方，一道呢当然在中间，一道呢在它的下方，这么3道。如果3道全部都出现的话，它代表了你的心血管呢有堵塞的情况，50%以上，大多数会是这个几率。如果心脏色部这个地方出现了颜色的变化，也暗示着疾病正在发生。比如说出现苍白色，属于心气虚；淡白色属于心血虚。这个地方如果出现黄色，而且还有很污浊的这种光泽，是代表着有痰浊，往往肥胖的病人会出现。如果心脏色部这个地方出现青紫色，代表着心脏的淤血就很严重了。如果不及时的疏通，往往会堵塞动脉血管，出现心绞痛心梗这些情况。血压高的人少做这3件事，避免发生心梗、脑梗。大家好，我是赵宇浩教授。血压高的人呢，有这么3件事不能做，以免损伤血管，突发脑梗和心梗。第一就是突然的用力摇头和跳跃，这个动作如果你有高血压，尽量的少做。这些动作会引发你的血压升高，加重了头晕、头痛这些症状，很容易出现意外。那我们平时可以循序渐进的、慢慢的活动做这些动作，不要一下子剧烈的去做。第二呢，就是避免洗冷水澡，冷水呢会使血管急剧的收缩，也会升高血压。第三呢，就是突然的用力，比如说便秘的患者，为什么一定要保持大便通畅呢？他会用力的排便，很多的事例表明这个情况下就会容易发生猝死，导致了血管的破裂。所以大家一定要注意避免以上这几点。血液粘稠别担心，一个习惯快速的改善，天天用，简单又经济。大家好，我是赵宇浩教授。血稠如果长期得不到改善，就可能引起血栓或者是动脉的硬化，也会增加患脑梗的风险。今天呢，就教大家一招，不打针不吃药，需要养成一个良好的习惯。这个习惯就是喝水，而且要多喝水。血液呢之所以能够在这个血管中去循环和流动，除了心脏的推动作用之外，还得益于我们身体血液中含有大量的水分。所以多喝水呢，就是最简单最实用的血液稀释剂。但是喝水呢也要有讲究，怎么样才能最有效的喝水？记着以下2点。第一，就什么时间来喝水。可能网上说呢，有3个时间点是非常关键的：早晨起床以后，3餐前半小时，还有呢就是睡觉前半小时到1个小时的时间。这3个时间段主要是从容易出现血液粘稠的角度，这3个时间段要多喝水。但是我的经验这第1个时间点早晨起来要喝水，但是3餐前喝水呢，它只照顾到了能够稀释血液，如果喝得过多的话，稀释了胃液，对消化系统会有影响，不要多喝。特别是最后这个睡觉前喝水是最不好的，睡觉前喝水会加重肾的负担、膀胱的负担，会影响夜里的睡眠，你总起夜，睡眠就不好了，得不偿失。所以睡前不要喝那么多的水，一定不要等着口渴了才抢起来喝水。第二呢，就是喝什么样的水。早晨起来呢，建议大家喝阴阳水。什么是阴阳水？头天晚上晾的半杯水，再加上第2天早上刚开的水，一定是把这个冷水倒在热水里，这才是阴阳水，千万别倒反了这样可以改善我们血液的粘稠，平衡身体里边的阴阳，对身体有很大的好处。血管堵塞了80%，不支架能好吗？血管堵塞从80%降到70%，这究竟是怎么做到的呢？今天就将这个患者的经验分享给大家。上个月呢，有个沈阳的患者给我发来反馈，说没想到能降得这么快，很是开心。胸痛、胸闷这些症状也大大的改善了，还省下了放支架的钱。那之所以能取得这么好的疗效，关键的原因呢，要辩证准确。其实
实从他的舌脉这些症状呢，能判断出它是属于气滞血瘀导致的这些淤堵。哪些原因会导致气滞血瘀呢？比如说他爱忧思，爱发脾气，久坐不爱动，导致了肝郁脾虚，肝脾失调，血脉不能通畅。这样呢，气滞血瘀的情况形成以后，久而久之，再加上他的饮食不节，暴饮暴食，伤及了脾胃，湿邪也从中阻碍了气机的通畅。气机不通畅，就导致血瘀的现实。像这位患者呢，他舌质偏红，苔薄黄啊，有瘀点，舌下的脉络也是瘀青瘀紫的。所以呢，给他开呢，就是以血府猪瘀汤为主加减。另一方面呢，告诉他你降血脂的药还要按时的吃，这是我们中医治疗血脂偏高也好，斑块也好，一个最主要的原则。原有的西药一定要按时吃，这才能保证你的血脂降的比较平稳。一定不要停西药啊！我们的观点是，不管黑猫白猫，那你的身体好了，那这个方法就是最好的。另外告诉他呢，低密度脂蛋白要控制在 1.8 以下，不管是中药还是加上西药，双向出击，快速解决问题。这就是呢中医治疗血管堵塞的优势的地方，调理患者整个体质，从问题发生的源头逐个击破，而且还没有副作用。你的血管堵塞放支架了吗？支架之后是否又出现了不适的这些症状？如果有，你也可以和我来说一说。血管堵没堵，腿脚早就告诉你了。当身体出现某些情况的时候，去医院查血管可能已经晚了。那我们平时如何判断自己的血管有没有堵塞？今天就教大家2个简单的办法。第一个办法呢，就是抬高腿，可以平躺着在床上，然后慢慢的抬腿，抬到极限的时候，双腿悬空，在没有外力的情况下坚持2分钟，然后你再慢慢的放下来，观察这2条腿的状况。如果刚开始的时候这2条腿都已经苍白了，慢慢的皮肤才变得红过来，说明你部分的血管可能就有堵塞了。第二个办法呢，就是触摸一下你自己的脚背。脚背呢是离我们心脏很远的地方，血管有没有堵会直接反馈在脚背上，特别是脚背正中间最高处凸起的这个动脉，中医又称为扶阳脉。正常情况下我们能摸到这个脉搏的搏动，这也是我们古人说号脉要3步9候其中一个部位。当血管堵的时候，这个动脉的搏动就会变弱，甚至就消失了。而且呀，这个部位甚至是整个脚底板都是冰凉的，走路自然就不灵活，而且呢有酸胀的感觉，疼痛的感觉。这个时候你的下肢血脉一定就没有畅通。这2个小妙招呢，希望大家能够记住，赶紧自查一下。轻叩这个部位，调气血，疏通经络。从中医的角度上来讲呢，身体很多的疾病都和气血不足有关。气血不足，肝郁气滞，气滞就血瘀，再加上经络不通。气血充足了，百病就除了。反过来，气血如果不足，就百病生了。那今天我们说的这个穴位呢，就是百会穴。百脉汇集的地方，能够通达阴经、阳经的脉络，联系着周身的经穴，可以调理气机的升降，使人体的气血阴阳总体上趋于平衡。这个位置在哪儿呢？很好找啊，将你的2个耳尖向上延伸到正中线的这个位置，这就是百会穴。轻轻的去叩击它，每天呢多做几次，每次呢多敲击几下。做完了这个动作呢，建议大家最好呢上下要平衡嘛，所以你的10个脚趾在底下呀，多做几个抓地的动作，这样就上下均衡，尤其适合于像血压高的人，上下平衡了，把血压还给调整了。这个穴位对身体的健康很重要，多看几遍。轻微的脑梗还需要长期吃药吗？大家好，我是赵宇浩教授。经常有患者是问呢，出现脑梗轻微的腔梗，甚至对肢体没有任何的伤害，没有留下什么痕迹，这种情况下要不要长期的吃药？首先呢，我们要了解一下什么叫轻微的脑梗，如何去评估脑梗的严重程度。临床上呢，医生主要的参考症状呢就是意识状态、病灶部位的大小这几个方面。如果脑梗只是出现了轻微言语
语不利、肢体麻木、口角歪斜这些症状，甚至呢没有出现任何的后遗症，一般提示的就是病情比较轻。如果出现了完全性的失语、严重的肢体偏瘫，这就提示症状呢比较重。其中意识状态是评估脑梗的一个重要指标。通常说呢，轻度的脑梗患者意识是清楚的，重度的脑梗可能会意识不清，陷入昏迷、昏睡的状态。最能清楚脑梗病情严重程度的是什么？通过脑部的核磁发现梗死的部位和面积大小是多大。如果梗死的部位在脑干，大面积的脑梗，这时候病情就比较严重；而脑梗的部位如果在皮层，脑梗的面积又比较小，病情就相对的比较轻。回过头来，我们说这位患者问，轻微的这个脑梗到底要不要吃药？那反过来我要问你这么几个问题：第一，健康的饮食、坚持运动、规律的作息，你能不能够做到？第二，能不能够控制住你的血压、血脂、血糖？第三，平时能不能做到不轻易的生气动怒？问这位患者的时候啊，他略微思考，回答呢不容易做到，因为家里边饮食口味也偏重，又抽烟，不能完全戒掉，那怎么办？这个时候就要用药物进行干预，把你这些指标给控制好，慢慢的形成良好的生活习惯，防止脑梗的再次发生。所以这里边如何去选择治疗的方案，以及更好的康复训练，都是我们患者和家属一起配合要做到的。轻微的脑梗还需要长期吃药吗？大家好，我是赵宇浩教授。经常有患者是问呢，出现脑梗轻微的腔梗，甚至对肢体没有任何的伤害，没有留下什么痕迹，这种情况下要不要长期的吃药？首先呢，我们要了解一下什么叫轻微的脑梗，如何去评估脑梗的严重程度。临床上呢，医生主要的参考症状呢就是意识状态、病灶部位的大小这几个方面。如果脑梗只是出现了轻微言语不利、肢体麻木、口角歪斜这些症状，甚至呢没有出现任何的后遗症，一般提示的就是病情比较轻。如果出现了完全性的失语、严重的肢体偏瘫，这就提示症状呢比较重。其中意识状态是评估脑梗的一个重要指标。通常说呢，轻度的脑梗患者意识是清楚的，重度的脑梗可能会意识不清，陷入昏迷、昏睡的状态。最能清楚脑梗病情严重程度的是什么？通过脑部的核磁发现梗死的部位和面积大小是多大。如果梗死的部位在脑干，大面积的脑梗，这时候病情就比较严重；而脑梗的部位如果在皮层，脑梗的面积又比较小，病情就相对的比较轻。回过头来，我们说这位患者问，轻微的这个脑梗到底要不要吃药？那反过来我要问你这么几个问题：第一，健康的饮食、坚持运动、规律的作息，你能不能够做到？第二，能不能够控制住你的血压、血脂、血糖？第三，平时能不能做到不轻易的生气动怒？问这位患者的时候啊，他略微思考，回答呢不容易做到，因为家里边饮食口味也偏重，又抽烟，不能完全戒掉，那怎么办？这个时候就要用药物进行干预，把你这些指标给控制好，慢慢的形成良好的生活习惯，防止脑梗的再次发生。所以这里边如何去选择治疗的方案，以及更好的康复训练，都是我们患者和家属一起配合要做到的。运动和干活有区别吗？经常有患者会问我啊，说你让我运动，我这一天都不闲着，我干活都累坏了。干活和运动到底有没有区别呢？流水不腐，户枢不蠹。中医眼中的运动到底是什么样的？我国早有医家就认识到了运动的重要性，所以华佗说流水不腐，户枢不蠹。这个意思就告诉你啊，流动的水它是不容易腐烂的，而经常转动的门轴啊，它是不容易被虫子咬的。这句话很好的诠释了我们生命是在于运动这个道理。所以呢，你看古人华佗呢发明了五禽戏，那我们现代的八段锦啊，还有传统的太极拳啊，都是运动的方法。不仅如此，世界卫生组织也早已经把运动说成是最好的抗病良药。有研究就表明啊，运动可以预防超过35种慢性疾病，可以降低血压、
降低血脂，强化心脏。所以呢，我们这里就说到了，到底运动和干了一天的活有什么区别呢？在这里我要提醒大家，劳动并不等于是运动。运动呢，是我们自觉的主观的一个锻炼的过程，而且呢，在运动过程中使我们身心愉悦。而劳动呢，它是被动的，活得干呐，时间不可控，把活干完了才算完；力度不可控，长时间的做同一个动作，比如说搓衣服、蹲地，时间长了就会对我们身体这些局部的组织器官造成一定的劳损，对身体来说就是不利的。所以古人有说久立伤骨这样的说法。那有人说了，练站桩也是久立，怎么就没伤到骨呢？所以在这里边最关键的还有一点，运动与干活的区别，运动是内向性的，它把注意力都集中在了我们身体里边，不管是肌肉啊，还是筋脉骨啊，还是内脏啊，是集中在我们自身的，它是能量内收的，所以是增加我们身体能量的。而干活呢是外向性的，能量啊是输出的，是耗能的，所以我们应该科学的适当的运动才是对身体有好处的。逍遥丸的6种王牌搭配，通一身气血，痛击各类结节囊肿。一说到逍遥丸啊，大家不陌生，我也很兴奋。我特别推荐大家，如果遇到肝郁气滞、情绪有变化，逍遥丸主治。它可以疏肝健脾、活血调经，用法和用量呢，在之前的视频里都有了。搭配好了，还可以清理一身的结节囊肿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逍遥丸的6个王牌搭配，简单又省钱，功效却很不一般啊。第一，如果脾气特别大，爱生气，老是觉得郁闷烦躁，而且呢也会出现月经前后的乳房胀啊、乳腺的增生啊或者结节，这种情况多是因为肝郁脾虚、痰热互结所导致的。可以选择逍遥丸搭配上小金丸，起到清热解毒、疏肝健脾的作用。第二呢，除了上面这些症状以外，还会有胸胁类闷痛，经常会出现口干口渴、心慌气短这些症状，大多数是因为肝郁化火引起来的。可以用逍遥丸搭配上生脉饮啊，来疏肝理气、益气养阴。第三呢，如果平时感觉疲惫无力、失眠多梦、口干舌燥、舌红少苔，大多数情况是因为肝肾阴虚了，郁而化火导致的。可以用逍遥丸搭配上知柏地黄，滋阴降火、疏肝解郁。第四呢，如果你肝郁还伴着两胁类的胀痛、打嗝、情绪抑郁、胃口又不好、消化不良，可以参考逍遥丸搭上保和丸，除了疏肝解郁，还能健脾开胃。第五，如果平时觉得腰膝酸软、失眠盗汗、头晕耳鸣，这就是肝肾阴虚的症状。由于肝郁，肾也虚了，可以用逍遥丸搭配上6味地黄来滋阴补肾。第六，如果平时除了心烦意乱，还伴有咳嗽、有痰、咳不出来、咽不下去，这种情况就是气滞痰凝，是肝郁脾虚。用逍遥搭配上半夏厚朴汤，帮助我们化痰行气、疏肝健脾。这些你都记住了吗？阳气不足的人，身体会有2处鼓起来，千万别大意。大家好，我是赵宇浩教授。阳气呢，是我们中医特有的一个概念，它是指我们人体里边具有的能量。中医认为呢，阳气会伴随你一生，阳气在，人就在；阳气尽，人则亡。阳气不足的人，身体这2个地方就会鼓起来。这第一啊，就是眼窝。眼窝这个地方是脾所主，又称为肉轮。如果脾的运化水湿能力大大的下降，那大量的痰湿之邪运化不出去，就会让这个地方肉轮呢浮肿起来，所生的眼袋就大了。肥胖到一定程度呢也会这样，其实胖本身呢也是阳虚。还有一些人呢，肾的功能不好，也会出现这种情况，痰饮内积，阳气不化。第二呢，就是腹部，人到了一定的年龄呢，大腹翩翩了，多多少少都会有点肚子。当你躺下来的时候，看着自己的肚子呢，不是瘪的，而是明显的鼓出来，这种情况下还往往
往伴随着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。就诊的时候啊，很多人就纳闷，我会说，你是不是夜里打鼾，而且还有骤停？患者会很奇怪的问说，你怎么知道我会打呼噜呢？就像看见似的，来，我教你啊，你也能学会。这个头大脖子粗，体型呢刚才说了，肚子又鼓的，一般情况会有呼吸暂停。当然了，并不是说瘦人就不打鼾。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啊，又称为 OSAS， 它会同时伴随着高脂血症、脂肪肝，如果不干预，那中风、心脏病这些危险就会随之而来。很多人发现自己是阳虚了之后呢，就开始用一些补阳的药，但往往效果都不会太好，甚至是越补越上火。其实呢，你就忽略了一个很重要的步骤，就是祛湿。把湿气除干净了以后，才能去补阳，这就比较简单了。我们可以服中药进行调理，也可以借助自然之力，比如说太阳刚刚升起的时候去晒晒后背，在3伏天的时候做做艾灸，都能很好的补充阳气。预防脑梗，多吃2物，多喝1茶。哪2个物呢？第一就是土豆，土豆富含钾，可以稳定情绪，调节血压，保护我们的脑血管免于破裂的危险。除此之外啊，像含有钾的香蕉、桃子、杏这些水果，它的含钾量都是很高很丰富的。第二呢，多吃含镁的食物，比如像苹果、豆类、玉米、海带以及绿色的蔬菜，都富含有镁，通过影响脂代谢和血管收缩功能，来减少心脑血管疾病的发生。第三呢，茶，喝什么茶好呢？各种的茶在市面上啊，普洱啊、绿茶呀、红茶呀、茉莉花茶呀，茶的品种很多。其实进入到冬季天冷了以后呢，从中医上来讲，应多喝一些温暖胃的，比如像红茶，更有助于脾胃的调节以及散寒的作用。绿茶这个词儿好像不是好词儿啊，但是在茶里边它可是一个好东西，它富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E。 导致脑梗的因素之一啊，就是体内产生了有害的活性酶，它的克星就是抗氧化性的这些物质，比如像维生素 E。 所以多喝绿茶呢，可以很好的补充体内的维生素 E。 大家都记住了吗？我是赵宇浩教授，关注心脑健康，守护生命核心。大家还有什么想要了解的，都可以告诉我。预防脑梗，多吃2物，多喝1茶。哪2个物呢？第一就是土豆，土豆富含钾，可以稳定情绪，调节血压，保护我们的脑血管免于破裂的危险。除此之外啊，像含有钾的香蕉、桃子、杏这些水果，它的含钾量都是很高很丰富的。第二呢，多吃含镁的食物，比如像苹果、豆类、玉米、海带以及绿色的蔬菜，都富含有镁，通过影响脂代谢和血管收缩功能，来减少心脑血管疾病的发生。第三呢，茶，喝什么茶好呢？各种的茶在市面上啊，普洱啊、绿茶呀、红茶呀、茉莉花茶呀，茶的品种很多。其实进入到冬季天冷了以后呢，从中医上来讲，应多喝一些温暖胃的，比如像红茶，更有助于脾胃的调节以及散寒的作用。绿茶这个词儿好像不是好词儿啊，但是在茶里边它可是一个好东西，它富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E。 导致脑梗的因素之一啊，就是体内产生了有害的活性酶，它的克星就是抗氧化性的这些物质，比如像维生素 E。 所以多喝绿茶呢，可以很好的补充体内的维生素 E。 大家都记住了吗？我是赵宇浩教授，关注心脑健康，守护生命核心。大家还有什么想要了解的，都可以告诉我。